1956年，35岁农民咳嗽10年竟拒绝就医，一天的突然用力咳嗽，妈的一声，一个黑色且带血的异物喷射出来。妻子将异物拿给医生看，谁料医生看完居然立马冲出病房报警了。山东博秦的那个夏天，空气里总是带着一股焦躁的热气，但对于高希轩来说呢，这种热也暖不过他胸口那团寒意啊。1956年，在十里八乡的乡亲们眼里，35岁的高希轩活脱脱就是一个避之唯恐不及的瘟神呢。10年了啊，这个汉子的腰背就没怎么直起来过。真让害人的咳嗽声能从村东头一路响到村西头，尤其到了3伏天，别家爷们都光个膀子在树下乘凉榻，一口气的风雨不透，捂的是严严实实，整个人蜷缩的像一只烫手的大虾米，脸上憋得起死降丧啊，嗓子里拉的像是把肺都能扯烂的风箱声。村里的流言蜚语传的可难听了，说他是老兵鬼，指不定哪天的就把你传上，连邻居见了他都恨不得贴着墙根走，躲得远远儿。高继轩心里明白大家嫌忌煞，可他就是抿着嘴不吭声，死活不去大医院查。媳妇王桂花的看得眼里急得心头，只觉得自家男人性子倔。直到那个惊心动魄的早晨，那天院子里的高希轩咳得比往常还要猛烈，整个人几乎要跪在地上，突然间红肉这个一阵剧烈的顶撞感，紧接着哇的一声，一团黑乎乎裹着血和这个腐肉的硬疙瘩被他给喷了出来，砸在地上竟然还带着沉闷的弹跳声，那东西就像蚕豆大小，腥臭难闻。王桂花虽然是一个没见过世面的农村妇女，但也觉得这事邪乎到了极点了。她手忙脚乱的把那团烂肉捡进那只用了多年的搪瓷碗里，连拖带拽拉着这丈夫就赶紧往镇上的卫生所里跑卫生所里的气氛在医生用手术刀划开那串腐肉的瞬间，从疑惑变成了惊悚。起初医生只当这是个罕见的体内结石或者是坏死组织，可当锋利的刀刃切开外层厚厚的包裹物时，那清脆的咔一声，那金属撞击声让医生的头皮瞬间就扎了起来。随着暗红色的这个血污被剥开，露出了根本不是什么骨头渣，而是一抹泛着这冷厉黄铜光泽的尖锐物体，只要稍微有点军事常识的人都能认出来，那是一枚日式38式步枪的弹。在那年头儿身上藏着这种动过刀枪的玩意，还没名没蹦的，谁能不慌？医生几乎是下意识的反锁了门，转头就给县的太太摇了电话。他哪里能想到这其实是一场持续了10年的生理折磨呀，脑子里全是他潜伏这类让人紧绷的刺儿。公安和武装部的人来得飞快，把小小的卫生这所都给围的是水泄不通。当荷枪实弹的干警冲进屋内，盯的那个还嘴角带血虚弱不堪的农民时，高吉轩脸上却没有半点惊慌。在这剑拔弩张的时刻，他反倒是像是卸下了千斤重担，只是平静的抹了一把嘴，低声吐出几个字：1946年韩家寨54军。几个简单的刺儿像是一把钥匙，瞬间打开了封存10年的血色档案，将在场所有人的思绪强行拽回了那个炮火连天的鲁南战场。原来眼前这个被村民嫌弃了10年的病秧子根本不是什么老兵鬼，而是当年华东野战军里不要命的爆破手。那是1946年的夏天，高吉轩和战友们在韩家寨阻击国民军王牌54军，仗打得惨烈至极。为了端掉敌人的火力点，身为副班长的高继轩抱着炸药包就往上冲。就在前2个这个堡垒化为灰烬，他冲向第3个的是，但死钻进了他的身体。那时候战地医院就是一个地瓜窑改的，条件简陋的让人绝望。当时的军医在他身上足足取了17罐这个细碎的弹片，唯独这枚该死的38大盖子子弹不偏不倚卡在了肺叶和胃部的致命夹角里。刀也指太刁钻硬取就是一条命换一颗子弹，医生没敢动，只能简单缝合。赌这个硬汉的命大，高继轩确实命大，肠子流出来，等塞回去用腰带勒住，继续打汉子阎王爷不敢轻易收，在伤愈归罪呢，被评为3级伤残后，做了一个让所有人意外的决定，他没去县公交社当那一份人人羡慕的公职人员，而是把那个证明他功勋的伤残证压进了破箱底儿，带着那颗留在体内的定时炸弹回老家做回了农民。这一瞒就是整整10年，那颗子弹并没有放过他。10年来被层层息肉和疤痕组织包裹的
这个铁疙瘩的弹头，在他体内随着每一次呼吸上下荡秋千。一夏天干活或是赶上阴雨天的尖锐的疼感呢，就撕扯的肺也逼着他磕的是昏天黑地。他不愿让人看他那满是伤疤的头，不愿给国家添麻烦，硬是靠的那股子山东兵的倔劲儿，把着要命的痛苦当做日子的佐料咽了下去，直到真相大。詹莉迪医生看着后来拍出的 X 光片都直呼这是医学奇迹，那个致命的金属疙瘩竟然真的被人体组织一点点排异，最后被一看得香脸翻出来的旧军装和褪色的军工装儿。王桂花此时才捂着嘴哭成泪人儿。面对迟来的抚恤金和早已被工作安排，这位新晋名人依然摆手给拒绝了。在提到当年那一仗时，这个从不多言的老兵眼里才有了一丝波澜。他说韩家爱倒下了27个兄弟，比起他们自己只不过是嗓子里卡了一块铁罢了。